主要就是对症吧。我想，如果你感冒性咳嗽到医院，判断一下感冒以后咳嗽，如果说没有肺实质性病变，没有肺炎，没有这些问题，就是一个气管感冒以后引起的这种咳嗽症状持续不消的话，那你除了感染因素，我们说急性感染3-5天控制以后，如果这种咳嗽时间比较长的话，要抗过敏治疗。要用一点就是降低气道敏感性高的一些药物啊，有一些中药，像我们临床常用的有一些什么像苏黄止咳胶囊啊，它就是封咳或者是有一些抗过敏成分的复方甲胺那明啊，它都是一个复合制剂了啊。除了解痉止咳以外，它可能还有一些降低气道敏感性的作用，这样咳嗽可能会好得快点。平时如果你咳嗽时间比较长的话，那你肯定要到医院去，最起码要拍张片子哈。片子上我们就能看到，那你的咳嗽是因为支气管炎引起的，还是肺炎引起的啊？还是有肺结核、支气管扩张，还有什么其他的疾病？如果咳嗽时间比较长的，那你更应该去拍平片，可能平片还不能满足的话，说不定还要做 CT， 发现你肺上有没有其他的占位病变哈。我们说。